主战坦克正在消亡，不管是 M1 还是挑战者，这些主战坦克都受到了希特勒的诅咒，至今只有一个国家想通了，那就是日本。坦克自二战研发以来越来越大，同时体重也是蹭蹭上涨，到现在为止跑得慢转得慢，火力又没那么大，只有日本选择了赶紧给坦克减肥，不然出去打个架还得修桥铺路。那未来战场会是啥样子？是装甲战车遍地走，顺便带着机械狗，还是人在家中坐，炮从天上来？你的一个按键就能决定一场战争的胜负。现在坦克越来越拉垮，开始走向尽头。你瞅瞅最近闹得最凶的俄乌战场，遍地的坦克是害，就连俄军老贼的 T-90 在战场就溜达了一圈就被开了罐。乌克兰士兵扛着标枪铁拳，那跑的是一个比一个快， T-90 想还手连目标都找不到，这还打个屁。但装甲车就不同了，厚实壳让步兵充满了安全感，必要时还能从装甲车上下来一面包车人，各个手持火箭炮加特林对敌人进行火力输出，然后打完上车就跑。所以火力军认为在未来战场主力一定是炫酷装甲战车，并且大胆猜测了装甲车未来的几个研发方向：无人战车、隐身战车、纯电力战车。接下来我们挨个了解。首先，为什么说未来战场的主力是装甲车？坦克去哪儿了？在标枪铁拳还没那么猖狂的时代，装甲车被称为陆军的移动碉堡，步兵的守护神，在战场中和坦克成双入对，坦克负责去卖吸引火力，装甲车则在一旁看戏，没事了发几发炮弹提供火力支援，或者在坦克的掩护下寻找掩体，随后下来几个彪形大汉肩扛标枪对敌方发起猛烈进攻，同时还兼职救援车，充当战场上的白衣天使，对野战条件下对受损和故障坦克实施脱臼和抢修。但是现在时代变了，天上飞的地狱火，地上跑的标枪都是开罐神器，坦克的防护能力被无限缩小。现在坦克和装甲车这哥俩一同出现在战场，基本上就是组团送人头，唯一能撑到的就剩下火力。只是坦克还没高兴完，装甲车就表示风水轮流转，今年到我家，我也想知道大哥是什么感觉。确实在现代战场，装甲车已经有了当大哥的资本。坦克和步兵战车最大的区别其实不是什么装甲的厚度和主炮的口径，而是士兵会不会下车作战。装甲车对轰打着打着，你就会发现标枪导弹满天飞，可能还会有一个老六在那摇人，已经从单挑演变成了群殴。而坦克则是说单挑那就是单挑，不把我打得不能动我就不会下车。只是在查打一体无人机制导炮弹横行的当下，坦克这种机动性跟公交车差不多的步兵武装就是天然的靶子，想反击却无从下手。而且坦克的作用已经逐渐被装甲车代替，就比如火力，主战的坦克的炮管基本上都是120毫米到125毫米，装甲车也完全可以达到。意大利的半人马二型装甲车使用的就是120毫米的炮管。如果问当前装甲车和坦克在性能方面的差距是啥，肯定就是装甲的防护。坦克凭借着装甲厚的优点，扛几发 RPG 还能继续前行，最大可能就是炮塔被标枪炸飞，剩下的还能拉回家当个玩具。而装甲车呢，被标枪打中估计就直接嗝屁，或许就剩下一个底盘在那转悠，惨是惨了点，但二者的结果其实并没有什么区别，同样都是被开罐，只是开罐的程度不同罢了。而且装甲车加上附加装甲，防护能力同样可以得到保障，被炮轰之后，内部的乘客同样是该吃吃该喝喝，休息好了之后就可以根据己方无人机提供的情报找对方报仇。所以说未来战场基本上已经没有坦克的位置了，炫酷的装甲车才是大哥。根据未来战场的变化，装甲车会逐渐发展成无人战车，在未来战场一定是信息化的战场，所以作战方式一定会发生质的变化。无人战车将会代替士兵走向战场，士兵更多的将会在后方战场指挥，就像是打红警，只要指挥战车从己方基地不断前往战场。为什么这么说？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巷战。如果你是属于进攻方，你是选择将坦克开入城市，还是选择装甲车？火力军的答案是二者都不选，选择无人战车。
对守城方而言，在巷战阻敌简直不要太简单，只需要拿着标枪藏在暗处偷偷开上一炮，坦克就当场暴毙，装甲车就更不用提了，速度是快了，但没啥用。同样的操作，同样的结果，甚至说装甲车可能会比坦克更惨。比如在黎巴嫩战争中，一个三人小组使用地堡和小型地道网络牵制以军先锋。这个所谓的地堡其实就是监视用的隐蔽哨所，没啥防护力，不过装备不行，那就战术取胜。这三个人采取了 N 个战术，比如敌进我退打地道穿插战，敌退我打，不在敌人进攻的时候引爆炸药，退的时候炸一次，趁你乱的时候打一波反坦克导弹，敌驻我扰，也就是麻雀炮击，时不时的给你来上一炮。就这样，三个人硬是坚持了接近12小时，最后还是因为反坦克武器耗尽才被攻陷。花费半天的时间，损失装甲车和士兵的情况下，就打掉对面三个人，说起来都丢人。所以在巷战中，想要损失小战果大，就需要无人战车出场了。顾名思义，无人战车最大的优点就是无人，可以代替装甲车前往各种危险的地方，虽然不至于上刀山下火海，但是闯个碉堡探查敌方的地下隧道还是绰绰有余，而且其体型小，噪音低，很难被人发现。再高级一点，使用纯电力驱动，然后涂上具有隐身功能的复合材料，走到你背后给你开个瓢，你都不知道是谁打的你。无人战车第一次作战就是18年的叙利亚战场，也就是俄罗斯的天王星9无人战车，其延续了老毛子重火力的特点，双联装导弹发射装置，30毫米的机炮一个不少。问题来了，为什么俄罗斯不用在乌克兰？因为天王星9的可靠性太低了，老毛子的武器装备普遍都是火力猛，电子系统太拉胯。天王星9的最大问题就是遥控距离太短，在距离人工控制站仅305至488米的情况下，天王星9先后19次与控制站失去联系，其中17次失联不超过1分钟，还有2次失联长达1.5小时。如果是在城市战场，有建筑物遮挡无线信号的情况下，估计就是一去不复返了，直接被人带走研究。除此之外，天王星9的远程火控系统也存在问题。2A72自动火炮在发射前出现6次滞后，1次完全失败。该车在移动过程中，装备和光学传感器也不稳定，需要先停下来才能瞄准目标开火，这根本就没办法用在战场。敌人趁瞄准的时间早就跑了，有条件的给天王星9来一发 RPG 直接开瓢。所以要看无人战车，还是要美国。美国地面无人作战系统结合局部战争实践，不断演化改进。目前拥有多种地面无人系统，包括班组任务支援车、粉碎机、高机动无人战车、阿特拉斯双足机器人，以及最新的 M5 系列。其中 M5 火力超过天王星9的同时还稳的一批。 M5 可以通过无线遥控操作，就像是一个大号的遥控汽车，想去哪儿就去哪儿，也能自主行驶，通过事先编程的航线。只能说电子系统算是让美国玩明白了。除了这些， M5 还可以携带一架4旋翼无人机用来侦察校正，车体内还有另一架小型无人车用来拆除爆炸物等。这也可以看出来美国对未来作战的准备。在未来战场上，美国陆军是打算使用机器人战车执行侦察、火力支援等任务，而且当然的无人地面系统已经发展到了一定地步，能够执行侦察、监视、后勤支援、布雷扫雷、排爆救援、对地攻击等多种任务。所以未来巷战的模式估计就是无人机打头阵，后面跟着一群无人战车，无人战车提供火力，无人机在旁边加油助威，顺便报个点提供情报。效率快不讲，就算是损失了也不会觉得可惜，总比坦克或者装甲车被开罐划算得多。装甲车的另一个发展就是隐身，毕竟天上飞的战斗机、海里游的舰艇都可以隐身，装甲车也能赶个时髦，来一手隐身，偷偷的开炮。在隐身领域，美国称第二，恐怕没人称第一。毕竟 B2 隐身轰炸机可谓是领先半个世纪，在隐身装甲车同样如此。美国在2002年就提出了未来履带式隐身装甲车 FCS-T。只是不知道什么原因， FCST 就如昙花一现，到现在也没啥消息。不过项目被搁置，但技术依旧存在，而且 FCS 计划是重组而不是下马。美国陆军计划2019到2023财年投入$21亿，用于下一代侦察车的研制。
在发展隐身的同时，研究无人智能战车，还有英国的先进复合材料装甲车辆计划，推出了欧洲第一辆塑料隐身坦克，其车身用环氧树脂和玻璃钢制成，它的聚合物覆盖层可以通过改变颜色面与周围环境一致，并且降低坦克的红外辐射，避免被红外探测器发现。不过这种隐身坦克会有一种问题，装甲太弱了，隐身毕竟不是无敌的，还有反隐身技术，而且军舰和战斗机搞隐身那是有理由的。比如现代军舰虽然放弃后甲了，但人家在搞结构上，美国航母上一堆凯夫拉加树脂的复合材料，说白了就是你能打穿我，但造成的伤害我能受得起。飞机因为重量限制搞的是高闪避，最后发展成了隐形飞机。对于陆军来说，结构抗不用指望，体积太大跑不动，高闪避也不要指望。飞机能搞高闪避是因为飞机的机动性好，飞机的速度和用来打飞机的武器的速度是同一个数量级的，所以闪避的时候容错率高，哪怕隐身做不到100%的看不见也没关系。但如果是个裸奔的隐形装甲车，哪天被人抓住了技术上的破绽，基本上就是瞬间团灭。所以隐身装甲车可以发展，但是前提要有技术的支撑，比如研究一种能经受得住导弹打击，或者能够将导弹引开的多层塑料装甲材料，没被发现之前偷偷的侦查，偷偷的开跑，被发现了那就火炮互怼，谁怕谁。只是无人战车目前已经有了眉头，但是隐身装甲车却是遥遥无期。虽然各国都研究了隐身装甲车，但基本上都没啥成果，无非是隐藏发动机的尾气，降低发动机的噪音，涂抹稀薄材料，降低雷达反射特征，隐身效果也一般，在斩首行动中发挥不出太大的作用，可以说是任重而道远。最后就是纯电力战车，顾名思义，电力驱动的战车与常规的装甲车相比，可以精确控制车辆行驶的速度和方向，轻松通过陡峭地形、横向泊车、原地转向等一些高难度动作随便玩。每位士兵都是秋名山车神，还可以顺带问一句，要不要来飙车。当前坦克等重型装备的发动机占车体重量的4%到5%，但是整个动力系统的自重却超出你的想象，占到装备全重的1/5左右。相比之下，电动作战车辆的车体重量明显减轻，在相同马力的情况下，速度自然可以飙升。在战场上，飙车也只是小菜一碟。美军油电混动车辆的最高时速每小时119公里，0至48公里每小时加速时间为5.1秒，综合路况下越野速度达到每小时40公里。德国的创世纪的最大速度也有100公里每小时，完全达到了未来战场快速机动的要求。注意，这是油电混动车辆，也就是利用柴油发电机给电池供电，其柴油发电机也占据一定的重量。如果是纯电力的话，那么柴油发电机就可以说拜拜了，速度还能继续往上提。纯电力战车的另一个闪光点就是电磁炮和电磁装甲。电磁炮也就是利用电磁系统中的电磁场对炮弹进行加速，使其达到打击目标所需的动能。与传统的火药推动的大炮相比，电磁炮可以大大提升弹丸的速度和射程，其天生就是一种高超音速的武器，5马赫以上那是轻轻松松，完全可以万米之外取敌将首级。5马赫的速度飞过万米，也就10几秒的时间，防都没法防。另一个就是电磁装甲，根据工作方式不同，可分为被动式电磁装甲与主动式电磁装甲两种。被动式是降低敌方破甲弹的侵射能力，防止破坏坦克的主装甲，这个听起来还没那么高大上。电磁装甲最屌的还是主动式电磁装甲，它是用感应线圈炮去短距离的拦截炮弹，当感应到敌方的炮弹来袭之后，直接从车体弹出一块高动能的钢板拦截，将对方的炮弹撞偏或者撞断。装甲基本上只需要薄薄的一层，被动式装甲对付子弹，主动式电磁装甲拦截炮弹，防护性能直接拉满，只需要加固底盘，能防地雷就行了。在防护性能上比当下的铁疙瘩更为全面，可以攻顶的标枪面对电磁装甲时，一身的本领也就没了用武之地。而且装甲的减轻以及去除柴油发电机，也就意味着速度可以再次提升，从最高时速119公里每小时提升到150公里每小时，涨个30公里不过分吧。而且这还是按照当前发动力来算，
电磁炮和电磁装甲所面临的问题比隐身装甲车更多，研发所需要的时间只会更长，所以等到其研发出来，发动机的马力肯定也能再上一个档次。大胆猜测一下，即使无法达到赛车五六百公里每小时的速度，但砍一半跟高铁 battle 一下估计没啥问题。除此之外，由于装甲车的变化，未来陆地的作战模式也会有所改变，比如类似无人机的蜂群战术。2020年亚美尼亚和阿塞拜疆在纳卡地区的冲突中，阿塞拜疆使用无人机群携带毁伤载荷攻击亚美尼亚地面部队，在短短24小时内就摧毁亚美尼亚130辆坦克、50个火箭发射系统、64部武装车辆、25个防空导弹系统。阿塞拜疆的获胜，无人机蜂群战术发挥了决定性作用。既然无人机可以用蜂群战术，无人装甲车同样可以将其称为群化武器。群化武器是以智能化无人控制技术和网络信息系统为支撑点的集群式作战武器。与无人作战系统单纯的增加数量不同，群化武器更多的是以小取胜、以量取胜、以高效协同取胜。毕竟无人机和装甲车的造价还不太一样，无人机的蜂群战术更多的是自杀式袭击，直接冲上去和敌人同归于尽，以一架$100的损失换敌方$10,000的损失，以小博大。而无人装甲车就没办法去自杀，杀敌1000自损800，所以无人装甲车一定是凭借着高度智能化的精准控制，使表面看起来混乱的战场整齐划一。相比于其他常规武器，群化武器的一大优势在于价格低廉，可实现大规模批量化生产，以数量优势对敌实施有效打击，实现低成本下对敌目标的饱和攻击。其另一优势就是人多，就算是部分成员被摧毁，剩余部分仍可继续战斗，杀了一个我，还有千千万万个我站出来揍你。在这种情况下，对手想赢得战争的几率就无限缩小。一个完整的群化武器作战集群甚至可以包揽从排雷、排爆、侦察、监视、警戒、搜索到物资运送、协同攻防、自主作战等多个领域，还将主导战场上的作战节奏。比如一辆无人装甲车携带 N 个机器口，侦察、火力、打击、诱饵全部都备齐了，他们可以给使用者充当眼睛或者拳头，或者两种能力兼备，甚至还有大脑的部分功能充当信息节点，对方的一举一动都了如指掌。在未来战场怎么走，无人装甲车说了算。总的来说，在未来战场，或许主战坦克已经不见踪影，取而代之的是无人装甲车，携带战斗机器狗，士兵在后方玩着手机打着仗，全电力装甲车使用电磁炮与电磁装甲，在一旁表示一个能打的都没有，隐身装甲车偷偷进入敌人大本营实施斩首计划。只是这种场景想要出现，估计还要很长时间，现在只能在梦里想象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各位如果有什么不同的看法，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如果视频内容有错误，还请各位指正。下期见。